你的女朋友没胃口时，就给她来一碗酸爽美味的酸汤饺子皮吧。真的特别爽滑。吃剩的饺子皮放进清水里，醒面20分钟，调一个汤底，1勺蒜末、辣椒粉、葱花、白芝麻，淋上热油，加一把香菜，2圈生抽，1圈醋，1勺盐，1勺零卡糖，来点鸡精，浇入开水，酸汤就做好啦。泡好的饺子皮把它扯开，你跟水扯面一样，完全不用担心会不会和面揉面的问题。稍微煮一会儿就差不多了，煮好了盛出来，咚咚咚咚，有点像那个西安的裤带面。哇，好好吃，又 Q 弹又有嚼劲，进嘴特别爽。好想给你们尝一口。谁能看得出这是饺子皮做的？